头里不舒服啊，头里不舒服啊，我看到那个，天上啊，天上那个，银又不像银啊，又像银又不像银啊，但那景象同原来不一样啊，反正这个景象从来没见过啊，我们姑且把它看成是银吧啊，姑且是看成银吧啊。景象同原来不一样啊、原来不一样啊、景象同原来不一样，外面好像是云，但又不像云，好像云我们是一片片，这不是厚厚的，全部在鼓在里边的感觉啊，光线比现在暗一点啊，光线比现在暗一点啊，我看到地球在那，山还在，山还在。植物还在，植物还在，但这个植物不是给人家吃的啊，跟人家是观赏的啊，让地球人，看起来眼熟点啊，然后地球人呢，地球人呢，好像身上多了一个东西啊，像一个插座一样的充电装置啊，往这边一插，往身上一插以后啊，能量就是充电器了啊，有点像充电装置啊，有点像充电装置。如果外星人的话，直接用太阳能就可以了。好像我们地球人结构同外星人不一样，所以没办法，直接用太阳能。但是呢，那个外星人给我们地球人身上好像，穿了一件衣服啊，这个衣服呢就整体像包了一层膜似的啊，就是身上就包了一层膜啊，就在外面啊，这个膜的外面就是像是毛细血管，有点像毛细血管，但是这是电能系统啊，然后就这种能量供应呢，像以电能的形式慢慢供给人，让这边一插，插一次管一年，插一次，管一年，插一次管一年啊，一年的能量都有了啊，不用就像现在这样要去吃饭种地啊。然后有排泄物啊，最后把那个地那个星球全污染了啊，后来就改成清洁能源了啊，人身上改供清洁能源，供清洁能源以后，慢慢人就不用吃饭了啊，这个、第一次是充一次电是三年啊，第一次是管一年，然后充一次管三年，然后五年，然后慢慢人家就忘掉了。忘掉了那个在充电的事，也就是说，充一年，再充这三年，再充这五年的时候，实际上人体在慢慢在改造，从那边的环境呢慢慢适应了，怎么改造人呢？不是这样，人们所说的要给人之间这边割一刀，那边不割一刀，没有不会动人上割一刀，就像穿了一件薄薄的很薄薄的或者几乎是透明的一件衣服上就带了一件那个供到身体不同的位置去的这个一个一些啊，反正就像薄衣服一件，像比袈裟还薄薄啊，比保姆还薄的啊，反正就是这边就能量。功能系统，然后就分布到全身去，就是在我们体表外面，然后人体再吸收这个能量，就是不用吃饭了。哦，这个哦，也看，原来是我们在新的星球上面啊，到了新的宇宙里边啊，到了新的宇宙里边就不用干活了啊，不用干活啊，也不用干什么啊，就是。被我们的外星人抱怨起来了啊！为什么这样子？就像有些人呢，总是惹是生非的，惹是生非的那些人呢，那个群体啊，搞得大家都不得安宁。算了，那把这些人召集起来，政府养着他们吧，不要他们。再出去干活去了，因为他们出去干活都是要么抢劫，要么破坏环境，反正没干好事。那既然这样的话，算了，政府把他抱怨起来，他们也不要干什么，这样的全宇宙都安宁了啊，类似这样啊。这个我们地球上，就到了一个新地方啊，到了一个新地方，外星人给我们，供能量啊，一供管一年，一年差不多了以后，然后再供一次管三年。
然后再动一次关5年啊、哦，在这个过程当中，人体就慢慢，外星人给我们身上带的那个能量系统，慢慢就长到人体里了啊、哦，也就人体就产生了一个皮肤表面就产生了一个吸收能量的系统啊、哦，然后就慢慢人呢就也可以用太阳能了。原来是改造我们皮肤，相当于啊，相当于改造我们的皮肤啊，皮肤原来就慢慢嵌到我们人体的最表面啊，嵌到我们人体最表面，然后就产生了那个这个，产生了能够利用自然界能量的系统啊，然后人就这样就进化了啊，就这个样子啊，就这个样子啊。哎呀，我想挺喜悦的样子啊，啊，好，知道了啊，知道了啊，再见啊，再见啊。